了，不这样的工资吃个下下，他来个多少，还开了个人自费钱。好想拿本的钱买你的老二，我真的呀！你们就是吃不了那个买，要是真的多这样样。盘点让警察无语的奇葩人类。你为什么要到马鞍山？因为人家说马鞍山有钱了，所以我就请过来看一下有没有钱。他一个人多少钱？说清楚，我买东西我不买了。那你2个小快门说的一根多少钱？3块嘛。2根呢5块嘛。6块，一根2块。这个样子我就顾不上诈骗啊！我不要你钱了。不要我钱那我白痴行？免费收你不多收你。哎呦我的妈！付钱了，带我去拘留所。反正去拘留所啊。什么意思？1楼想坐牢。谁想坐牢？我。好手好脚的，年纪轻人你这样做的，知道我好久成什么样子？你朋友了这边？我那个朋友叫成龙，记住了吗？哦，成龙是吧？山西夏县的，父母叫什么名字？父亲叫成龙。成龙不是你刚才说是你朋友？父亲呢？高原丽。名字叫范国立。我哥哥的名字叫范国庆。范国立、范国庆谁？一个是我哥哥，一个是我姐姐。范国立是谁？是我弟弟。那是我哥哥。你呢？我是范国庆。范国庆呢？范国庆是我姐姐。姐姐叫什么名字？范立庆。哎呦呦！你别笑。你不明白，我明白；你不清楚，我清楚；你迷糊，我不迷糊。我的人生明明白白，我感觉一天在我在我不要看，明明白白。还有什么其他的危险行为？大家家住在什么地方？你爸爸妈妈俩住哪了？外婆住在什么地方？那人家生日是几年了？你说去看。Love is the best place to find the love is so far is where I go. 在哪里捡到的？自己在哪？啊？我害怕吗？我也怕。跟道上捡的，跟这样的。他送的钱不是被装过呀？没有啊，就这么捧来的。他就肩膀就驮着猫头鹰就进来了。我说那个吸了毒。吸什么？吸了毒啊！吸毒了吗？喷漆的那个毒啊！哦，油漆那种喷漆那种毒是不是？对。你不要推，你推我他妈的回来，我都回来了，你推我干啥呀？我他妈没犯法，你知道吗？我他妈只要顶着睡觉了，都不知道咋回事，都把我抓来了。我他妈活40了都没让人睡了，这就是警察，你知道吗？来，哎，别推我操这是脑袋！来，告诉我，有人把一刀砍死我，有人推我来了，我他妈使劲往外使劲呢！来，1、2、3，我小点，来！我觉得他怎么听出来的，然后声音又好听。我们已经找到你女朋友了，那你们见面吧。哎，不要脸了。爸，我现在好多了，刚刚我哥也过来看过我了，只是有个情况。谢谢哥哥，晚安，爱你哦。造孽！偷电动车电池的目的是什么呢？目的就是偷了拿去卖了，换点钱买毒品啊。你是否吸食毒品啊？是。吸哪一种毒品？海洛因。是因为什么原因才吸上这个毒品呢？因为感冒了，朋友说，这个东西能治感冒，所以才吸上的。
请出示您的驾驶证。我没得驾驶证。一边骑着车，你这一边在手机上干嘛？我在聊 QQ。你在聊 QQ 啊？是啊，我不能聊 QQ 啊，我已经18岁了。啊，可以聊，可以聊，也没说18岁以下不能。你是干啥的？你是干啥的？我不动了呀，我背疼了，这是我的东西。我帮你看一下，那行吗？是钱是我出吧？我帮你看个几次行吗？可以。出门吧。进城能不能把我送过去？那你这个要求我们怎么办？我看怎么的来？我生气的，我有本事。好。这到底是什么普信男啊？完全没有资格跟你说一句话，大家知道干什么不？自始至终连炮友都不是，你在那里一天到晚别人对你有意思，这意思哪里来的呢？请问还这么理直气壮，谁给你的勇气啊？不开门我破窗，警告你第1次、第2次、第3次，看不见我在执法。如果再不开门，我要对你的车辆采取强制措施破窗了。你看我看着监控，不，为什么不？我不愿意，你不愿意就行。可以，就是你不愿意就可以。可以，影响通行啊！先把车靠边，我们在这慢慢处理。我是问题解决了吗？我解决你的问题，跟你堵着别人不让出去是两码事。我是人民警察，我是人民警察，你是人民，别人不是人民。后面司机是不是人民？不动，不动就不动，走啊！不动，还治不了你。你要这样搞是吧？能起来解决事情不？看走。哎，去警察是吧？可以。我现在强制传唤你到派出所去调查。随便你拍，我们依法至少要拍拍还当公安。你有电话来了，你先接电话吧。先接。喂，有点啥事？没事儿，这么大一事儿，我跟你讲，这要出了事儿，那才叫大事啊！我这儿有个警察，我把他处理了就过来，好嘛，就这样子嘛。把我这个，不能把我处理，你的那个刀放哪儿了？你这原来是虚惊一场。说错了。买包了，买2包了，2元一个，大的3元一个。好，停，关了。你知道这什么东西吗？这是上书的，你拿这干什么？我跟他还洗了。你跟他死的呀？那交警话了的，有上书的呀。他在服务区等着呢，你抱着吧，走，抱着到服务区走。啊！为什么要到清远来偷？人找不到了。干嘛要到清远偷？是离水公安垃圾。然后你就想试一下是吧？他跟我一样哦。还白酒。那我不是好心把别人害了，这是为民除害呀，这是不办的。南京市公安局建业分局的民警，现在依法对你进行讯问，明白没有？明白。你的姓名？
赵冠霖。出生日期1974年6月29日。民族汉族。你是哪里人？台湾省高雄市。你因为什么事情被刑事拘留的？地形上面。为什么要制作假币啊？因为这币造不出来，所以只能造假币啊。有道理。关你什么事儿？我在跟我关系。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你给我豆腐脑。真的吗？哎，这啥人能过去？等俩红绿灯，没办法呀，大哥有点小问题，等着呗。哎，说你呢，我这又他妈是你啊！我昨天就是你。搞错了，再来。看看那警察手上有点纹身，纹身是从哪来的？这都啥标志？你知道不知道？笑。他在干什么呢？我老婆手不动。啊？我说你穿这个衣服干什么呢？与你老婆有什么关系？安全一点。安全一点，方便一点了。这两个带反了。穿这个衣服里边不穿这个衬衣，装都要装得像一点，好不好？你拿人家钱，这钱是谁的？我的钱。我也不懂啊。为什么拿人家钱？啊，我看到你人家这个在这里对着这样子拿钱来勾引我，他们对不对？拿钱来勾引我，对不对？拿钱来勾引我。人家拿钱在那数钱，拿钱勾引你。哦，每次都是这样子，这是勾引我。刚刚你的吹击数值70，换1500元，一次性记12分。啊，我扣12分啊？对，扣12分。没分了，我要重考了。小姐姐，饮酒也是非常严重的。啊，你好歹给我留2分。我不留，怎么留？1分都不留，不能留。想个对象。这什么留1分嘛？真是的，这么你以为买菜讨价还价吗？中国刑警大学院在哪里？华港。不是的，中国刑警大学院在。合账，这解决点路费，你看6不6？找5余额，看见了吗？8089，这还这么多辆？你再说你没钱，自己找个车攒过去吧。哎呀，还有这么多辆啊！我也没钱了。